男人打开冰箱，疯狂舔舐着冰箱两侧残留的水珠，哪怕一丁点冰块的碎渣，男人都不敢浪费，直到将它们都舔得一干二净，男人的燥热和饥渴才有所缓解。但下一秒，感觉到自己狼狈处境的男人开始痛哭流涕。明明几天前，他还是一个逍遥自在的艺术品大盗，潜入各式各样的豪宅偷盗珍贵名画，已经是他再熟练不过的工作。可没想到这一次却被搭档出卖。就在他准备离开豪宅时，搭档提供的密码却让他触发了豪宅的安保系统。一瞬间，豪宅内部的所有出口全都被紧急关闭。但身经百战的男人却还没意识到问题的严重。他第一时间想到切断房间里的智能系统，可不仅没有阻止刺耳的警报，还导致房间的空调系统出现紊乱。与此同时，对讲机那头的同伴也失去联系。无奈男人只能挨个将发出警报的喇叭破坏。重获清静之后的男人迅速开始寻找新的出口。如果入户的大门是由实木制成，那只要从最薄弱的地方凿开一个洞，就肯定能成功逃脱。为了尽快离开，男人一刻也不敢懈怠。